外食的朋友们应该要避免种种的这样子。很多人会有一个坏习惯，就是饭后来一点甜点，这个其实是会飙高你的升糖指数。我觉得我们应该要了解一下，我们应该要怎样吃。我觉得吃是很重要的。一个盘里面我们要看蔬菜量，蔬菜量多少呢？要两个手掌合十的大小，几乎是餐盘一般占50%。另外的30%，也就是我们大概一个手掌的大小，会是蛋白质的量。另外20%呢，我们就双手握拳，然后就是一个碳水化合物的量了。以这样的餐盘形式呢，不管你怎么吃，都不会引起你过多的脂肪堆积，然后也可以帮助你提高你身体的代谢能力。OK， 所以 Marie， 你刚刚讲了一个211的餐盘，就是蛋白质是非常帮助我们增肌。所以优质蛋白质来源应该从哪里而来呢？第一，鸡蛋会是一个不错的高蛋白食物，它不单是有蛋白质，它还有富含非常丰富的微量元素，像硫啊、铁啊、锌啊这些等等的。接下来会是牛奶，虽然说它的蛋白质含量比鸡蛋还来得少，但是它非常含有人体所需要的必需氨基酸，也就是我们所说我们要生成肌肉啊，我们要修复我们的肠道受伤程度，还有调节我们免疫系统啊，还有我们内分泌调节，其实有关系到我们的人体必需氨基酸。好，接下来会是豌豆蛋白，一个不容易敏感的蛋白质良好来源。然后第四，大豆，比如说有豆奶、蛋白、豆腐、腐竹，这些都是可以补充蛋白质。第五，动物蛋白质。肉类呢，我们尽量选择白肉为主，因为红肉啊，其实它有富含比较多的 omega 6， 它其实是容易导致我们身体发炎的，它还会容易引起尿酸、胆固醇。168这个，它对于我们的增肌减脂有没有帮助？说到这个，其实168是一个非常好的饮食，让我们身体提高你的身体代谢，但是这个需要让我们观众了解你是不是适合这个的饮食时间。因为有些patient会引发刺激他们的胃酸问题，对于这类的patient，我觉得你不适合168。怎么样去执行168？顾名思义，16个小时你节食，另外8个小时你吃。那8个小时不是说想要吃蛋糕，是要吃甜食啊，这个是不对的。我们还是要维持那3餐或者是2餐规律的时间。很多人就会问，我要怎样去衡量我的168？有一个很简单的方式，就是你的晚餐在8点之前就要结束了，然后隔天呢就11、12点开始你的第一餐。有些人就可以讲说，我没有吃早餐可以吗？人家不是说早餐很重要的吗？其实如果时间上的问题安排不到去准备一个很好的饮食，我觉得说你还是去 skip 掉会比较好，然后直接吃你的 brunch。 大家想要赢取医美疗程现金回扣券吗？方法非常的简单，你只需要在底下留言发问任何关于医学、美容或是健康方面的问题，我们 Anahu Clinic 医疗团队将会一一为大家解答有关健康和医学美容的疑难杂症。而被我们选中以影片方式回应的观众朋友们，就可以赢取医美疗程现金回扣券。赶快留言发问问题吧。今天我跟马斌来到这早饭店，我们就进行了一个小游戏，看看他拿的餐盘跟我拿的餐盘哪一个会是比较准确、比较适当的。好，我们来看 Dr. Joy 的餐盘。前面有提到说我们的蔬菜比例要大概有2个手掌的大小，我们这么样放下去，Dr. Joyce 有1个手掌的大小，还缺乏另外一半哦。如果我手掌比较小呢？我们就试着放上去，其实也是1个手掌的大小左右。然后我们再继续看它的饭的比例，饭的比例是不错的，不会说很多，很适当。然后我们再看那个蛋白质来源，其实很充足，都是属于鱼肉和鸡肉，但是比较属于油炸性的食品哈。如果能够的话，我们尽量选择原生或比较天然的食物，不要太过多加工。第一，会造成我们脂肪堆积；第二，食物本身营养就会流失的很多。对于 Dr. 餐盘，可以再增加多一点的分量是主菜，然后肉类我们就按照这样的比例就 OK， 只是我们可能换一些豆腐类也 OK。
我来分享一下我的餐盘。这个就是我一般每一天都会吃上的分量跟食物，因为我本身是比较喜欢吃菜的人，然后我分量呢也会很大，为了避免我的脂肪堆积，然后我就会减少那个碳水化合物的分量，它大概是比我的拳头还要小的一个范围。然后菜呢就会两个手掌放下去是完全覆盖，是属于我刚刚所说的双手合十的膳食纤维，我的肌肉量也是属于一个手掌的大小，会尽量选择用蒸用煮，而不要拿太多的酱料，酱料拿太多会有糖分有精致淀粉在里面一起烹饪的。我们所看到这个餐盘呢全部都是碳水化合物，没有什么膳食纤维，然后饭呢几乎是一整盘的分量来的。你们会看到很多酱汁，油炸的食物有很多，如果你想选择吃肉比较多就少一点油炸，多一些蔬菜，我觉得这样会至少可以拉回你的平衡啦。 Marine， 我是喜欢吃水果，应该饭前吃还是饭后吃？如果有吃水果的习惯，你想要控制血糖控制体脂肪，我觉得是饭前吃会比较好，因为很多人会有一个坏习惯就是饭后来一点甜点，这个其实是会飙高你的升糖指数，也破坏你的肠道内分泌的环境。外食的朋友们来到早饭店这么多的选择，说什么东西是我们应该要避免的？一，我们减少碳水化合物的摄取量；二，我们减少那很多种种的酱汁；最后一个就是尽量避免摄取一些加工食品，尽量选择一些原生食品跟正确的烹调的方式，避免煎煎炸炸的食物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内容，请点赞、订阅和分享给你的家人和朋友们。你的支持是我们继续创作好作品、好内容的动力。谢谢。